年纪轻轻呢会喘，这真的就非常不对劲了。我们刚刚提到女生比较多的就是肺动脉高压，那男生的话，尤其是年轻高瘦男，喘起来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哦，对，我们来看哦，这个刘宇宁，哇，现在超红的，红到翻天的这一位哈，那他35岁，真的年纪很轻了哈。那他之前呢，大家就是还蛮受他以前的一些经历哦，会觉得说，哎，他真的是一个奋勇而且很励志的。对，那他曾经分享过，就是说他15岁的时候，因为他从小就是都跟爷爷奶奶家庭状况也不是很好，那他自己呢有到深圳去当这个厨师，当学徒哈。那当时他曾经经历过的当时的环境真的不是太好，包括他有水土不服啦，身体出了一些问题哦，然后什么满脸痘痘等等，最严重是他曾经出现过气胸。那时候呢，他就医呢，但是因为他就是家里家境不太好嘛，那又是学徒，所以他说他的当时去医院的时候，口袋只剩下200块，对，然后呢，住院要3000，是的，还好他当时的老板是非常好的人哦，有帮他垫付了这个住院的一些相关费用之后，可是他后来还是没有办法，就是还是得回乡，然后好好的养病这样子。那我们再看呢，这是台湾的艺人严幼婷哦，她30岁，那她是之前曾经大概2年前的时候，有一次她就是在这个投篮之后，哎呀，突然觉得喘不过气，而且是心脏很痛，痛到什么情况呢？连走路都困难。那第一时间她当然会觉得说是心脏嘛，会心脏这边痛，所以以为是心脏出问题。后来去医院检查呢，医院检查出来反而是这个气胸的问题导致。对，那医生有告诉他说，你必须要开刀要插管，然后把这个问题处理好。可是他其实可能对这个疾病没有太，这就是麻烦的地方，因为年轻人都觉得哦，我身体这么好，我打篮球可以灌篮干嘛？你不知道你其实肺已经受伤。是，然后他可能也想到说要开刀很害怕吧，所以他其实。刚开始的时候他只靠吃药，后来忍了1个礼拜还是不行，还是回到医院就去开刀了。好，我先问一下陈医师哦，因为我们提醒大家，就是气胸，其实像我们也有同事发生过，就莫名其妙你也根本不会想到是气胸的状态，但是因为年轻，大部分人就觉得啊，我还要忙，我还要上班，我要干嘛？我要考试，就拖着。到底对我们的生命、对我们的肺部会有什么影响？先告诉大家影响性。OK， 气胸如果真的很严重的时候，它其实它的，因为我们的肺如果破了一个洞，气会跑到肺的外面，它会把肺给挤压了。那如果它速度很快的时候，挤压有时候会产生立即性的生命危险。比如说我以前有个同事，他急诊的医生，他就是很喜欢重机，他就骑重机去9万18拐，就碰到一个水沟盖，啪飞出去，他就撞到那个电线杆，然后他就急性的气血胸。根本就来不及救。哇！他是急诊医生他就为什么？因为他就是后来就走，他走了。天啊！对，因为速度太快了，那个漏气的速度太快，他的肺根本张不开。然后等到人家来救他，已经来不及了。所以很多也会在车祸的时候发生。有可能，这种是车祸。那也有一些是，我以前碰过一些小弟弟，就是个高年轻的，高瘦年轻的男性，然后他来的时候就说，我胸痛，然后那种我有时候都会。心里想说这么年轻胸痛什么啊？他就说，我骑欧多拜的时候突然嘣，然后觉得要嘣一声这样，他自己还听到嘣一声，他自己形容，我就说啊，照个片子好了。等一下，那我先问，嘣一声是什么？肺泡破了吗？是他听到还是他心理性的？理论上是听不到吧，王医师？但是不晓得为什么。可是我们去照，他真的就有气胸。那这些如果是气胸没有很严重的话，我们可能就不需要去做，就吸氧气，它就会吸收了。可是如果很严重的，我们就需要放管子。是，大家会看到这图里面，我们左边有一个叫猪尾巴哈，是，我们这边有一个猪尾巴的导管。那如果说它气胸没有很严重，我们有时候放这猪尾巴，因为它为什么叫猪尾巴？弯过来有没有？弯过来像猪尾巴。那这个猪尾巴有大号小号的，我们就放14号的，后面接一个那个负压的那个suction 哈，就吸引器，把这个气体吸引出来。那如果是这一种原发性的，有时候它会自己愈合。它会自己愈合。那气胸就愈合了。这病人就很幸运。你看到这个是气胸前，气胸的时候这里有一条线，有没有？这有一条线就是肺。你有看到这条线吗？有吧？有吧？很明显吧？是肺已经变扁了。对。所以肺原本是要满满的在这里，现在只剩一半。肺本来这样黑黑都有看到血管，那这边都看不到，都黑黑的，所以它这个地方已经破掉了。然后后来我们放了管子之后，后来。它就愈合了，就因为慢慢的每天没有气之后就愈合，这自然愈合的。好，观众朋友有听懂吗？就是说，基本上破掉之后，因为气漏出去它还在你的肋膜里面，所以它反过来把你的胸部，应该说肺部压回来。对，所以你的肺就会变成
低会很痛，对，然后接下来会喘嘛，对不对？会喘。那他的喘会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？他就很喘啊，他很喘，他就会来，然后因为他没有什么其他的病史。他喘是有喘鸣声，还是说什么样的喘？他就觉得喘，就是一直喘，他觉得喘，对，不会停的嘛。不会停，而且有些人严重了，他血压还会下降，那种就很危险了。OK， 就很危险。好，那黄医师为什么说是年轻高寿男？哦，因为他在肺间的压力会比较大。你就想想看，一个气球，它压力很大之后，我们不是气球会破掉，是，所以常常是在我们肺最上面那个肺泡会破掉。哦。那为什么是年轻高寿男？因为有一种说法是说，因为男生 Q 管很快，跟这个可能有关系吗？会跟这有关系，所以我们好发年纪在20岁。20岁啊，你遇过的病人他做了什么事？因为甚至听说打个喷嚏，有的打个喷嚏也没干嘛就……因为我们其实里面的压力是会变化。当你做一些用力的咳嗽，或者有些病人是跟我们说，他突然用个力气，是举一个东西，举重之类的，突然就想要练破掉了。身体，对，想要练个胸肌，结果变气胸哦。对，所以他因为压力变化，压力变高了，气球就破掉。是，对，好，那所以是20岁左右，那吸烟的人会特别严重吗？其实我之前有碰过一个案例哈，他就是因为他抽烟造成的所谓的慢性肺阻塞。他意思就是说，他整个肺都受到破坏，所以他的肺是一个很不健康的肺。那很不健康的肺，他当时我们在加护病房，他是已经破掉，我们请外科去开刀，把那个不健康的肺泡切除掉。可是不健康的肺泡切除掉之后，他又从其他地方又继续破，哇，他一直破，之后整个我们没办法处理，就开了第2次、第3次，他还是在持续漏气，是，所以最后那个病人还是因为这个原因死亡。了解，所以如果说有抽烟的人，然后尤其年轻高寿男，因为现在很多有一些年轻人想说，哎，就年轻抽烟没什么事，不行，请大家还是赶快戒掉一下。那陈医师，你有一个例子比较特别，是跟女生的月经有关。对，那个是一个30多岁的女性吧，她也是个就是在办公室工作，然后她有一次来，她就跟我讲说她胸痛，那我们就照了片子，气胸蛮特别的，因为她是女生嘛哈，她气胸，那她有放管子，我们就让她住院放管子，然后我们就去问她的病史。后来就发现说，那时候刚好是她的月经期，那她有子宫内膜异位的问题。那子宫内膜异位就是长在就子宫内膜长在不应该长的地方嘛。然后月经来的时候就就破了这样子。啊，我们长到胸部去，对，右边。然后那时候后来她愈合之后，我们就请她去妇产科就会给她吃一些药嘛。那可是后来呢，没多久，我记得好像大概她就会固定回来照片。后来有一次她又气胸了。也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可是因为他之前气胸过，所以他有黏住了，所以这次他的气胸就没有那么大片，就剩一点点。我这次就没有插管子，就让他用吸氧气的方式，他就复发了2次，他就等于发生1次又复发1次这样子。然后后来经过药物治疗之后，他也就没有再发生了。了解，好，所以气胸发生的原因真的很多很特别。你看过还有什么比较让你觉得没有想到的例子？譬如说像刚才我们 X 光片，我们 X 光片的另外一边这边这个 X 光片，这 X 光片这个就呼应了刚刚黄医师说的，这病人其实他是一个老烟枪，然后他有很严重的肺气肿，那他在这个时候，他气胸的那一张片子其实就看不出来那条线。对，因为它里面都是肺纤维化，也就是说，除了年轻高寿男，其实另外就是老烟枪是很容易会气胸。然后呢，他的麻烦的是。因为他肺很不好，所以左边有肺。然后我为什么会放电脑断层？是因为让大家看到它破了，它这个是肺，它旁边都是气，这更明显。是电脑断层看得更明显。黑黑的部分是气，黑部分气是在这里。对，然后你会看到左边还有很多坏掉的肺。了解。那结果这个病人他的气胸就一直很难好。我们用了很多方式，后来也是用开刀的方式把他右上肺比较差，整个切掉，然后。就慢慢的等它愈合，目前是愈合了，但是它就变成没有办法自己呼吸，它就变成慢性呼吸衰竭、接呼吸器的病人了。了解。但是因为他意识很清楚啦，所以我们还是必须要维持他一定的生活。OK， 好，那就中医怎么看气胸啊？气胸其实就是一个肺气虚损的一个情形。当然有些人的气胸的这个露出的空气的吸数比较少，会自然一个。不过有气胸这个症状的话，我建议还是要到急诊或者在胸腔科医师那边去观测。如果医生说没有问题，慢慢会吸收，这个时候中医就可以派上用场，或者说在西医住院以后回到中医的部分，我们会针对肺气虚损的部分，因为就是
高瘦男嘛，刚才讲瘦的人比较容易，所以我们希望能够补气养肺。那补气养肺以后呢，就能够达到这个改善这个所谓的气胸后遗症的一些处理。那另外就是说，因为比较瘦，所以要补气养血，所以补气养血多吃一点营养的食物，让我们的肺部的功能变好。那在我们的茶饮方面呢，我们有一个叫做西洋参养肺茶。西洋参其实，在我们中医里面，对于养气里面、补气里面最好的是什么？是黄芪。第二个是搭配西洋参，以黄芪为主，西洋参为辅。但是在这个地方加一个党参，因为党参它本身有健脾的作用，脾胃变好以后，你的这个体格变好，自然而然你的肺部、胸部就会变得健康了。那这个只要泡还是要煮过？这个直接泡就好了，直接泡。这个非常的简单大概就是我们用这个这些就是各7克。7克左右，大概2000多一点，2000左右，7克，21克，我们用1000cc 的滚水冲泡，这是一个人的1天份啊。那因为刚提到年轻高瘦男，他可能在成长。如果说现在有家长孩子在成长期，这个可以喝吗？这个可以啊，这个非常这个适合。除了这个发烧、喉咙痛，一般来讲，这个感冒、发烧、喉咙痛，它是在发炎状况。其实这个一般来讲都是。包括老人、小孩都非常的安全。OK， 好，广告之后来看，那么还有用药膳来养肺的，我们马上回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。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欢迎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另外很重要哦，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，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。